尚书大人，小女子李密拜见，求求你接受我的最新专辑《纯米》，让我可以跟你一起建造长城吧。哎呀，这怎么好意思啊？怎么这么多礼，这么多礼？不用太客气了，来这一盒小小的礼物是我们的心意，你就加入我们的团队吧。这么贵重的桌游，狼人真言真的可以收下吗？可以吗？好，真是太感谢您了，让我可以参与建造长城，还回送我这么贵重的狼人真言，这个礼物小女子怎么收得起呢？好吧，那我就收下了，谢谢你，谢谢你，欢迎来到我们的故宫。也没错，在故宫里面呢，我们就是必须一直与别人交换礼物，好，借由这样子的动作呢，来够贿赂我们的官员大人，这样我们才可以参与许多的政治行为，或是建造长城这些厉害的行动，这样子呢，我们才会有更多的影响力，以及升到更高的官职，这样子我们才能够成为明朝的贪污官。啊，不是贪污官，嘘，小声一点，不能被别人听到，我们才能够成为明朝的清廉的官员。对，就清廉的官员。好的，那我们来参与这个明朝的政治行动之前呢，必须要先三个按，这样子我们才能够参与贿赂行动。第一呢，先按赞；第二按分享；第三按订阅。好，三个都按了以后呢，我们才能够成功的贪污，不对，成功的当一个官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当一个明朝的官员吧。好，我们游戏开始之后呢，我们总共有四个回合，四个回合结束以后呢，我们游戏就结束了，就是四天的意思。我们必须要在四天之内觐见到皇帝，这样子我们才能够参与到最后的游戏的胜利，这样子。好，那我们每一天呢，都很照常理的有白天、早上，还有中午，还有晚上，总共有三个阶段，其实就是日出啦，然后白天，然后跟日落以后，对，然后所以我们就会照这个三个阶段的流程来进行游戏。好，那么首先先看一下，就是天亮的时候，天亮的时候呢，我们就是会把这个金币，对，我们是豪华版的，所以会有金币，可是呢，它一般市售版就不会这么多厉害的 token。 对，那这个金币的话呢，就是起始玩家标记。那我们上一回合呢，如果有拿到银币的人，那我们就会是下一回合的起始玩家，所以我们在天亮的时候呢，会把银币换成金币，然后呢，再把原本的这个银币放回图板上，所以如果等一下再抢到银币的人呢，就会成为下一回合的金币拥有者。好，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会补充我们的这个马路上面的这个小片片，就是这个蓝色的小片片。那我们都是每一次天亮的时候，我们才会补充，就是每个地点上面的额外的 bonus。对，那我们是平常的时候是不会补充的哦，大家要记得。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会重骰三颗这个骰子，我都叫它就是对对乐，因为这个骰子就是兑奖用的。例如说，我这样骰出来以后是好739。739，我们就把它放在图板上面，然后等一下晚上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去兑奖，等一下再告诉你们怎么兑奖。那下一个的话呢，就是要看我们的哨令。哨令的话呢，就是上面如果有这个天亮的日出符号，那就表示说我们刚刚有去这个哨令的人可以执行一些额外的行动。那这些行动是什么呢？每一个游戏呢开出来的哨令不一样，所以能做的行动就不一样。那我们等一下再看一下，就是哨令的行动要如何去选这个天亮的时候有额外的 bonus。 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我们会补充我们的仆人。那补充仆人的话呢，我们一开始游戏开始的时候会补充六个，在我们的那个图板上面都会有写，第一回合是六个，然后后面二三四回合呢都是四个。对，所以我们就会这个时候呢就会补充我们的仆人，然后放到我们的仆人池里面，就在我们的个人图板上面有画一个仆人的标记，就是我们的仆人图，仆人池。对，我们就把它放在这边。好，接下来的话呢，就是天亮以后，就是我们的白天阶段。白天阶段的时候呢，我们就是每个人要轮流打出一张牌。好，那就是我们一开始也会有起始的手牌，它是根据就是玩家的顺位会有不一样的手牌，所以你们必须要看一下，就是它的图片的右上角有这个扇子的符号。那扇子的符号如果有一条黑色的，它就全部都是第一个玩家的手牌；两条黑色就是第二个玩家，这样子以此
类推。那如果上面没有任何黑色的呢，就是起始起始的那个图板上面要放的卡片。对，那这些每个卡片呢都是一个礼物。对，它这上面都会有画，就是一个这是什么礼物这样子。例如说这是一个什么铜器啊，或者是什么花瓶啊，什么乐器之类的。那这些图片都不用理它，对，它就只是一个礼物的象征。好，那它主要的就是呢，它的左上角有这个数字。对，那数字的话呢，就代表这个礼物的价值。那我们要去送礼嘛，所以这个价值一定要高过于别人的回礼，这样子才算是一个好的送礼方式。对，所以例如说我的价值是6，那我就可以去跟我们的图板上面我们想去的那个区域跟他交换礼物。对，例如说我6可以跟这个4的交换，好，那我就换回来一张4。那换回来的4呢，我们就会把它放在这个弃牌堆。我们个人图板上面有一个写着这个换牌的这个符号，那我们就会把它放上去。那这个牌呢，就不能再动它了，它是我们下一个回合的手牌，所以这回合就先不要动它。OK， 那我们换完以后呢，就会执行这个卡片上面的动作。对，那卡片上面的动作呢，其实每一张卡片上面都有不一样的图示，就是在它这个下面白色的区域，像这个卡片它就是说你可以得到一个仆人，得到一个仆人。那如果是有没有东西的，就是不能做任何事情，它的卡片就没有任何功能这样子。好，那如果是有一个圆圈圈符号的，这个圆圈圈就表示说呢，你可以做一个额外的行动。这个行动是什么？你就要对应就是我们的共用图板上面，就是会有长得一模一样的这个标记。像这个紫色的就是中间这个皇帝的标记，所以我们就是打了这张牌的话呢，你就可以先去那边觐见皇上这样子，往前一格就是走一步这样子。好，那就是等一下行动我们再做详细的介绍。所以我们就是先做这个打出手牌的动作，然后就是把弃牌放回弃牌堆，然后就执行这个卡片上面的功能。接下来我们还会执行的就是我们交换礼物的区域的功能。对，就是每个区域它其实都是可以做一件事情的。例如说呢，我们来这个建造长城的地方跟他交换牌，就是交换礼物，那我们就可以除了做卡片上的功能先做以外呢，我们第二就是可以做这个建造长城的动作。好，那什么动作它其实图板上面都有介绍，那我们等一下再来做详细的说明。好，那我们每个人如果都换完牌了，就是我们一开始手上会有四张牌，那这四张牌都打完以后呢，我们就会结束我们的回合。那每个人就是轮流各打一张，所以就会一直轮到说大家全部的牌都打完，因为有可能手牌数量会不一样。那如果你没有牌了，你就 pass， 那如果你还有牌就继续打，打到所有的人的牌都用完以后呢，我们这一回合的打牌行动就结束了。手牌呢，如果我们都打不出去，都没有场上都没有比我们手上的牌还要小的，该怎么办呢？好，不要紧张，就是你的礼物有点烂，可是呢还是会有人会收的。这时候就看一下我们图板的右边这一格，它上面有写说，如果你的牌是小于等于场上的牌的话呢，就是等于的话也不行哦，就是一定要大于它才能够顺利的打出来。如果你小于等于的话，你就必须要做一些那个补偿的动作。什么动作呢？就是这边有写，你可以多付两个仆人，就是仆人送给人家，就是让人家收下这个礼物，或者是说你可以就是把这个牌多付一张，就是本来只能送一个礼物嘛，我多送你一个礼物，送两个礼物，就是两张牌，这样子你可以就是选一张把它打出来，然后另外一张就放到弃牌堆里面。好，第三个的话呢，就是说我不做任何动作，就是纯粹交换礼物。对，就是说我打了一张牌，可是我比他小，那我就是纯粹跟他交换，换回来以后就是放弃牌堆，然后我也不做任何的行动，就是纯粹交换而已。对，可是他是强迫你每回合都一定要打出一张牌，所以就算你很难换或是换不了，你也必须要交换这样子。好，那么白天的行动就是大家都全部把牌打完以后就会结束了，接下来就进行到我们的夜晚阶段。好，夜晚阶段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来对对乐了。什么叫对对乐呢？就喜欢赌博的人应该就是很喜欢对什么乐透啊，或是六合彩啊之类的。好，我们刚刚不是天亮的时候有骰出三个数字吗？像这个回合骰出739。好，那这时候我们就要看一下我们的弃牌堆，弃牌堆我们可能会有一些牌嘛，这时候我们就把它给拿起来对对看，
有没有七三九这三个数字。好，哎，我对到一个三，对，有三一样的话呢，那我就对到一个号码。对，那可是我没有七跟九，就是也可以重复对啊。例如说我有三张九，这样我就等于是对到三个数字，因为有九这个号码。好，那我现在如果只有一张三的话呢，我们就会照这个上面的可以领取礼物。什么礼物呢？就是你有对到一张的话，你就可以领取一个仆人。对，所以如果你对到五张，那你就可以领五个仆人。好，如果说我是对到五张，然后其他人是三二一这样子的话呢，那就是我会得到额外的三分，而且呢，我可以就是往皇帝就是前进一步，就是觐见皇帝又更靠近了一点呢。好，那接下来呢就会做这个船会航行的动作，就是说我们有这个运河，运河上面可能会有我们自己的船。那这个时候如果你的船还在河上面的话呢，晚上它的水流就比较湍急，所以就是会往前自动前进一步。那如果你的船被就是河给冲走的话呢，那就会回到你自己的手上，对，它也不会就是不见，就是回到你的手上，你下次要重新开始就是航行这个河。对，好，那我们就夜晚接着航行完就结束了，然后接下来就是新的一天开始，我们就会再次重复做这个天亮，然后白天，然后晚上的行动，就这样重复四次，就过了四天，我们就会游戏结束，然后来做一个结算分数的动作。好，那我们的这个行动就说明到这边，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详细的图板上面有哪些动作可以做吧。好，那我们先从游戏最上面的这个旅行开始。那如果是你选择做旅行这个动作的话呢，我们每个人都会有一个这个旅者，就是骑着一只马的这个人，对，他就是旅者。那我们第一个开始的时候呢，第一次旅行我们可以放在任何一个位置，就是从空降的概念。好，那我们旅行的话可以选两个动作，上面这个动作是说我们可以让旅者走一步，那下面这个动作呢是说我们弃掉两个仆人就可以让这个旅者走两步，就是他可以得到两个礼物的意思。对，那我们要怎么走呢？好，我们第一步的时候就先空降，所以如果我们空降在这个格子上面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礼物给带回家，带回家的时候就放在你的个人图板上面，有那个小洞洞的空位。好，然后接下来呢，如果你还要再走一步的话呢，你可以沿着它的这个虚线只要有连到的地方呢，你都可以走。那可是我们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说如果上面是没有礼物的，那它就不算是一个格子。对，如果或是有其他人在，它也不算是一个格子，就是只要有礼物的地方呢，我们才算是一个格子这样子。对，所以如果我们走到隔壁，好，那我们又可以拿走一个礼物，然后这些礼物呢都是马上可以领到的，所以例如说两个仆人，那你就可以马上领到两个仆人，把它带回家这样子。好，那这些礼物呢有各式各样的功能，如果你看不懂的话呢，可以参照我们的说明书，对，它有中文说明。对，那如果其他的话呢，就是很多各式各样的功能，就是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好，第二个动作呢，我们来讲一下建造长城。建造长城格子它一样就是有两个动作可以二选一。第一个动作就是说你把一个仆人从你的那个仆人库里面放到长城上面来盖长城，这是第一个动作。好，那第二个动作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弃掉一个仆人，然后放两个仆人上来，所以总共是要花三个仆人的意思。好，所以我们就可以把两个仆人放上来。这个时候呢，如果你的人数是五个人的话呢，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五的标志，所以你只要大家一起就是建造长城的人数呢有超过这个五，好，就是第五个这个放满的时候，不是第五个，就是放到五这个位置的时候呢，我们长城就盖好了。对，盖好了以后呢，大家就可以得到建造长城的奖励。那盖最多的人呢，我们会先加三分，然后再让他的这个官员就是往前上皇帝走一格这样子。好，那其他人的话呢，就是说可以用那个阴谋去兑换我们的奖品。好，阴谋怎么兑换呢？那在这个阴谋的格子这边有写，就是你可以四选一，好礼四选一，就是如果你用一个阴谋就可以换一个仆人，如果你有三个阴谋就可以换两个仆人，如果你有五个阴谋你可以换就是任何一个骰子把它选到你要的点数。例如说我的例如说我弃牌堆可能四比较多，我就把三转成四这样子之类的，就可以把一个骰子转到你要的数字。然后如果你有七个阴谋，你可以选择就是换一个翡翠，翡翠就是这个绿色的很漂亮的这个圆圆的 token， 那你就可以带一个翡翠回家。
好，那记住就是好礼只能选一个，不能四个都做，就四个只能选一个来做。好，那我们怎么选呢？选的顺序呢，其实是看阴谋最高的人，而且必须是要有帮忙盖长城的。对，像现在这个状况，就是只有紫色、蓝色、白色、黄色可以来做这个兑换礼物的动作。那没有帮忙的人，当然就是没办法选礼物喽。好，那我们盖最多的这个人呢，他会把所有的人都拿回去。然后把它弃掉，对，他们就盖完了。那其他的人呢，因为他们贡献没有那么多，所以他们会继续就是被绑在长城上面继续盖，就是盖到他们就是成为贡献最多的人的那一天，你才可以把他们就是弃掉。对，所以这些人就会继续留在上面。可是好处就是说，你之后长城在完成的时候，他们又可以再领一次奖品，就是又可以兑换一次这个阴谋换好礼四选一。好，这是我们盖长城的动作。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讲这个刚刚这阴谋的格子。阴谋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游戏的最大的阴谋主宰。对，因为我们就是一些心机很重的官员嘛，所以我们必须就是要有很多的阴谋，这样你才可以得到很多的好处。好，那我们如果来阴谋这个格子的话呢，一样两个动作可以选一个做。第一个就是说，你阴谋前进一步，加上你可以拿到这个银币，就是成为下一回合的起始玩家。可是如果这个银币呢已经不在这里了，被别人拿走了，那你就不会得到这个银币，那你就是只能阴谋前进一格。好，那接下来呢，第二个动作就是说，你可以弃掉一个仆人，然后让你的阴谋一次走三步，就是一个心机非常重的人，这样一次加三。好，那这些阴谋到底有什么用处呢？除了你建造长城玩可以好礼四选一之外，它其实是就是任何时候只要是平手的状况，就是阴谋高的玩家获胜。比如说我们盖长城的人数是一样的，那谁贡献比较多，就是看谁的阴谋比较高咯。那如果阴谋一样高的话呢，它其实像那个骆驼大赛一样，就是踩在上面的人是获胜的。所以例如说蓝色在白色的下面，那这样就是蓝色比白色的阴谋来的少，就是白色比较多的意思。对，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后来居上的概念，所以是越后面过来的人就会踩在人家上面，这样子的阴谋就会算是比较高的。好，这是我们的阴谋行动。接下来呢，我们讲一下这个下面这个是运河行动。运河行动一样，就是两个动作选一个做。第一个的话呢，是说你可以放一个人到你的船上，然后你的船可以选择要不要走一步。对，所以如果例如说我现在上面没有船，那我就是可以拿一个我自己的船。我们的船总共只有三艘，不会更多，也不会变少，就是三艘船。那我就是可以放一个人到我的船上面，然后从这个起点的地方，我们这运河有两条，就是左边一条，右边一条，所以你自己可以选择你要走哪一条运河。好，那我们就放在运河起点的地方，然后你可以选择要不要往前走一步。好，那如果前面有人的船挡住你的话呢，那它就是不算是一个格子，所以你会直接跳过它，这样子才算是走一步。那如果你前面就是有一堆船的话呢，那你通通都可以跳过去。对，那你不想要跳的话，你就可以选择不要走路这样子，因为夜晚阶段船会自动往前一步。对，所以要小心，因为它总共只有五个格子，所以如果你全部都满了，然后你就会超过这个运河就掉出去了。掉出去的话呢，你的人就是都会弃掉，然后你的船就是放回你自己的板块这边。对，所以你要自己要注意一下，因为第一格是没有任何奖励的，然后第二格的话呢会有四分，第三格的话呢有一张卡片可以拿，第四格的话呢就是有这个。第四个有这个总管可以领取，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好礼三选一，你可以任选一个。然后呢，第五格过去就没有路了，就会掉下去这样子，所以大家自己要注意一下。然后我们这个礼物的领取呢，也是有限度的，可是它一定要是三个人在船上，你才可以拿到礼物。对，所以如果说你只有一个人或是两个人，那你就是没办法领礼物，你只能继续留在船上等人坐满，你才可以领到就是上面的礼物。对，那我现在如果是人坐满的，那我就是必须要把这些人都清掉弃掉，然后把船拿回来，然后你就可以领取这个礼物。那我要领礼物的时候呢，我也必须在我的这边把弃掉的一个人放到我们的这个格子上面，自己的玩家图版的格子，因为他的礼物是有限度的，就是你的总管只能拿一次，然后那个卡片最多只能拿两张，
然后四分你也最多只能领三次，对，因为你每次都要弃掉一个仆人卡在那个格子上面，所以如果你领很多东西的话呢，那你的仆人就会可以拿取的会越来越少，因为我们仆人总共的数量是有限的，对，所以如果你卡在上面，你就没办法领到那么多的仆人，就是你自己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仆人的数量。好，那运河行动讲完了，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这边哨令。哨令就是皇帝颁发的一些指令啊，所以我们可以去就是选择说我们想要遵守的东西，那我们就是必须要弃掉它上面对应的数量的仆人，这样子我们才能够把一个仆人给站上去。好，那如果说像这一张好了，它的那个左下角有写就是红色的一，所以你必须要弃掉一个仆人，就从你的仆人库里面弃掉一个，然后必须还要再从仆人库里面拿出一个仆人给站在上面，所以等于是你总共要花掉两个仆人，你才可以就是站在这个哨令上。好，那你就会马上得到左上角的分数，像这一张的话呢是三分，所以你就可以马上得到就是这个三分，就会往前进。然后这张哨令的话就是说你每次天亮的时候呢，你的这个官员就可以往前进见皇帝一格，对，所以它每个哨令其实都是不一样的功能，像有的话呢就是一些被动的技能，像这一张的话就是说你每次来哨令的时候呢，你可以少付一个仆人，所以像这张旁边就是要付两个仆人，如果你已经站过的话呢，你付别张的话就是可以仆人减一，就是如果要付两个你就只要付一个就可以了，而且每一张哨令你都可以减一哦，就是如果你想要站很多很多哨令的话，这样还蛮划算的。然后像这张的话就是说你的那个旅行，你每次做旅行的动作呢，你想要往前走两步，本来是要付两个仆人的，你之后就只要付一个仆人就可以了，就是可以划算的减轻一个仆人的负担，所以每次都只要付一个仆人，这样你就可以，如果想要一直旅行的话，你就可以省了很多的仆人哦。好，那最后旁边这两张的话呢，它就是游戏结束的加分，对，像这一张的话呢会让你游戏结束可以多加八分，就是朴实无华就是八分这样子。好，那另外一张就是说你每三分可以多得一分，然后最多十分，所以你游戏结束的时候如果你有27分好了，就除以三是九嘛，大家算数应该还 OK， 那你就会加9分，对，就是你的结束的时候的分数除以三就会加到那个分数，对，所以就你最多可以加10分，所以你最多的话呢就是例如说30除以3就是10分，所以你就可以加10分就变成40分了。好，这是我们的额外加分。然后还有一个地方要注意的就是说，如果哨令这边已经有别的玩家已经站过了，那你就每一个玩家你要多付一个仆人，例如说这边站了3个人，然后这张哨令也需要弃掉3个仆人，所以我总共就要弃掉6个仆人我才可以站一个仆人上去，所以等于是我要有7个仆人我才有办法站到这张哨令上，所以有的时候呢你必须要花很大的行李才有办法去完成这个哨令这样子。好，那下一个行动呢就是买玉，就是买翡翠。好，那我们要怎么买嘞？就是他这边有写就是问号仆人，然后可以拿到一颗翡翠。那问号仆人是什么嘞？就是你必须要看一下这边卖的数量是怎么样，因为像一开始的话呢，我们只要有2个仆人我们就可以买到一个翡翠，可是后面如果两个的卖完了，那就是必须要3个仆人才能买一个翡翠。好，那3的如果卖完了，那就是要4个仆人才能买一个翡翠。好，4的如果也卖完了，那又只剩下5个仆人买一颗了，对，所以这边有很多很多很多颗，所以你最贵的状况都是可以5个仆人去买一颗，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一定买不完，因为它实在太多了，而且5个仆人其实是很难买的一件事情。好，那如果你游戏过程中如果有其他的东西让你得到翡翠呢，你都是从那个5个仆人这边去拿，就是不会从2个或3个或4个这边把它拿走，对，如果是其他地方得到的都是从5个仆人这里拿。好，那我们最后一个动作就是召见皇帝，对，就皇帝他就住在这个紫禁城里面，对，所以我们游戏过程中可能有很多状况就是可以让你去向皇帝前进一步的。那如果是我们直接来皇帝这边就是做召见这个动作的话呢，他也有2个选项可以选，
第一个就是说你可以直接往前进一格，或者是第二个动作是说你可以弃掉两个仆人，然后让你的这个官员前进两格，就等于一次会走两步。然后呢，你还可以额外的增加一个你的阴谋，就是你想要很快的觐见皇帝，表示你是一个很有阴谋的人，对，所以阴谋就会加一这样子。好，那我们觐见皇帝有什么好处勒？那第一个就是坏处了，坏处的话就是说游戏结束的时候，如果你还没有见到皇帝，那就不好意思，你这个游戏等于白玩了，因为你根本就没有见到皇帝，这样子你这个游戏呢就会直接淘汰，对，皇帝就是也不想理你了，你就给我滚，对，所以你就再也不用再玩这个游戏啊，没有啦，就是这个游戏呢你就被淘汰了。好，那如果是有走到皇帝这边来的人呢，我们会照你来的顺位就会得到额外的分数，例如说第一个人来的，那当然是抢这个中间七分的位置啦，像你游戏结束就会加七分哦。那第二个来的就是五分，第三个三分，第四个两分，最后一个的话呢就是一分，对，所以如果有的人没有进来的话呢，那就会被淘汰。好，那旁边这个有一个一分的标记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你没有办法再往前的话，就是说你已经到顶端了，你已经见到皇上了，那你之后每一次如果来做这个行动，你就不能往前一格了嘛，所以你就会把一步换成一分，所以如果你有两步，那就是换两分这样子，对，所以如果你很早就见到皇帝的话呢，你还是可以一直加分的，它不会有什么坏处，所以当然是越早来越好咯。好了，那我们行动就是这些，我们介绍完毕啦。那我补充一下，就是如果上面你有放那个蓝色旅行得到的片片的话呢，你是可以完全不花任何行动，就是轮到你，你就可以换任意个东西。什么东西呢？就是说两个这个蓝色的片片你可以换一个仆人，然后如果是四个蓝色片片你可以换两分，那如果你有六个蓝色片片你可以马上得到一颗翡翠哦。而且还有一个特殊的规则是说，如果你六片都拿满了，那就会强制你一定要去换一个动作，对，因为他没有办法就是六片让你满满的然后什么都不做事情，所以如果你六片刚好拿满了，你就是马上必须要兑换一个东西。好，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游戏结束的计分。好，那我们游戏结束的会有计分的动作，那我们第一个额外计分是说，如果你的人有留在长城上面没有就是盖完的话呢，我们还是会计算一次分数，所以如果你在长城上面人数是最多的，你可以得到三分，加上你的官员会往前走一步哦，那如果你已经走到顶了，就是多加一分，就变成四分的意思。好，那第二个行动就是说，我们刚刚就是有那个哨令嘛，哨令上面如果你有这个游戏结束的加分，那就是我们会计算一下，就是你哨令上面会得到多少分数。然后最后第三个呢是说你的皇帝，就是如果你第几个见到皇帝的，我们也是会有额外的分数，第一名是七分，刚刚有讲过了。好，最后一个就是说我们的翡翠可以换分哦，对，因为刚刚可能大家有拿了一些翡翠不知道要干什么用，对，它其实没有任何的功能，就是让你最后拿来换分的。那我们有一个翡翠可以得到一分，两个是三分，点点点点点，如果你有拿到五个，五个就会得到十五分哦，那如果你超过五个的话呢，就是每个会加两分，所以如果你有六个的话呢，就是得到十七分，以此类推，就是你们可以自己加一下。好，那我们游戏结束的时候呢，就分数最高的玩家就恭喜你成为明朝的大臣，就是你掌握了最大的权力，成为一个最成功的官员啦。好，那我自己玩这个游戏还蛮多次的，因为我觉得它这个游戏做得很漂亮，而且我的又是豪华版，就是配件都非常的豪华。那我自己觉得说，如果想要获得这个游戏的胜利的话呢，它有几个得分来源就是蛮重要的。第一个就是那个运河，因为运河有一个就是可以得四分的位置，那个四分如果你得了三次就会有十二分，因为这个游戏的分数它其实很少，就是通常呢玩到大概四十几分的话呢，你就有可能会获胜，所以如果你有十二分就来自于运河的话呢，你就得到大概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一的分数了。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盖长城，因为盖长城你每次盖好呢，如果你是最多的那个人，你就会得到三分嘛，对，所以如果说你常常来盖长城，而且你又是贡献最多的人的话呢，你大概也可以得到大概至少十几分的分数。对，如果说你很多仆人，这首先呢是你要先得到很多的仆人，对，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要可以让你的游戏过得很顺畅的话呢，你就必须要先去运河那边拿到这个总管，
因为这个总管呢非常的好用，这个总管就是两个人连在一起的，因为你拿它的时候呢，你只要拿一个仆人就可以把总管给拿回来，可是用它的时候呢，你可以当做两个仆人来使用，就等于说你只要花一个仆人的动作拿它，可是你可以把它当两个仆人来用，所以它就是非常非常好用的一个东西。所以你越早拿到总管呢，我只能说你的胜算就越大。对，然后还有一个运河的动作也很重要，就是拿卡片，因为我们一开始都只有四张卡片嘛，所以如果你多抽一张卡片回来的话呢，哇，你就变五张嘞，这样你每回合就多一个行动哦，就是等于是说你多了一个工人，因为它其实有点像是工人放置的游戏，只是它的工人像是卡片。对，所以如果说你的工人变多，它最多可以得到六张卡片，所以你就每一回合的行动都会变多，而且你抽出来的卡片呢，你又会多一个数字嘛，所以说你的活用性会更高，所以你的数字呢必须要比上面大的话，你会比较好使用这些卡片。对，所以你就数字越多，你的那个活用性或是对奖对到的几率也就越大。对，所以我觉得这些分数啊，还有卡片跟总管都是很重要的。好，那我觉得这个故宫这个游戏呢，如果你喜欢就是用卡片来当工人的游戏，你应该也会很喜欢，像是洛可可啊，或者是蒙巴萨，还有像是牛顿这种都是用卡片来做驱动的游戏。那有的是像把卡片当成工人来使用，有的时候就是说你用卡片来做自己的额外的行动。对，所以这些用卡片来做行动的游戏呢，都跟故宫就是蛮类似的，所以如果你喜欢用卡片来做驱动的话呢，你可以玩玩看故宫这个游戏哦。那我觉得它就是有点像就是马可波罗，因为它其实上面就是旅行的动作，然后下面那个运河其实也有一点像是旅行，只是就是单线道的旅行。对，那上面的这些骑马的就是可以比较多路线可以走。对，所以如果你喜欢就是旅行的游戏呢，你也可以来试试看这个故宫，或是你喜欢争权夺利啊，就是心机算尽，然后加官进爵的话呢，你也可以来玩故宫这个游戏，因为它就是形容就是在紫禁城里面，我们这些官员要争权夺利，赢得皇帝的芳心，这样子我们就会成为一个成功的官员啦。对，所以如果说你喜欢这些就是机关啊，不是机关，就如果你喜欢这些心机或者是争权夺利的话呢，也可以玩玩看故宫哦。最后呢，我要跟大家推荐一下我的个人最新创作写真专辑，叫做《唇蜜》，它里面呢有160页的写真哦，非常非常的丰富，有各种各样的造型可以给大家欣赏一下，就是有性感的啊，有 cosplay 啊，然后也有运动的，也有生活风的，其实非常非常多的风格。然后加上呢，还有10首歌的 CD， 而且这10首歌也是非常的风格多元化，每一首歌保证都是听到完全不一样的风格，而且其中有5首是我自己创作的歌词哦。所以如果你对创作有兴趣啊，或者喜欢看一下漂亮的照片啊，或者是你喜欢就是听歌、听音乐，或是喜欢舞蹈，都可以就是欣赏一下我的这张个人创作写真专辑《唇蜜》。那如果你想要看就是里面的舞�蹈表演的话呢，我总共有拍了6支 MV， 你都可以在 YouTube 上面找到哦，可以搜寻李蜜唇蜜就可以找到我的 MV 了。或者是大家就是喜欢我的专辑的话，就是拜托大家可以来秘密基地桌游专卖店购买哦，因为如果来我的店里面购买的话，我还会送你一盒桌游狼人真言，非常非常的划算，因为我的专辑呢市价是低于桌游狼人真言的，所以如果你想要直接购买狼人真言这个桌游，还不如直接买我的专辑，因为这样就会买一送一哦，非常的划算，就是推荐给大家。那如果大家就是纯粹想要听歌的话呢，你也可以在线上的音乐平台购买，或者是到全省各大唱片行也都可以买得到我的新专辑哦。那谢谢大家，如果你想要跟我一起玩桌游的话呢，也欢迎到我们的秘密基地桌游专卖店的粉丝团或是 IG 上面留言，就是说明说你想要什么时候前来，或者是你有多少人想要玩什么游戏，那都可以约我们可以跟你一起玩哦。或者是你有任何想要就是我介绍的游戏呢，像是故宫啊，或者什么其他策略游戏，或是其他任何游戏，只要是你有兴趣的，你也可以留言在影片下面，如果我看到会介绍的话呢，也许下次就会帮你拍成介绍影片了。那请大家帮忙按赞、按订阅、按分享，这样子就会有更多人可以看得到我们的频道，而且这样子之后我们有任何新的影片，你也可以就是看得到咯。好，那谢谢大家今天的观赏，我是秘密基地的李蜜，大家拜拜。